你们里面每一部影片都可以去看，可以了解哦。好，那我今天呢，我就不先介绍那个十四日再住院率这件事了。好，我就想要直接跟你们介绍同药里用药重叠率这件事。好了，那我一样还是要先从就是认识数据这边开始。好，那因为总共有六个药，所以那个范例我全部都给你们，等一下你们就必须要学会如何下载。可是我们现在重点是要讲的是，这总共六种的药嘛，这是其中一种。好，我就举一个叫做思觉失调症，它是一个严重的精神疾病。那这个疾病呢，通常它会就是说，治疗，应该说是处置的方式，它可能还是用那个，给药来服用的方式。那相对的，它应该会给这个病人，可能假设一天要吃四次，或者是连续服用，可能是七天或十四天，这都是固定的。那相对的，再安排说，假设药快吃完了，然后再安排下次的回诊。可是这个时候，如果病人他在就是还没有吃完这个药的时候，例如说本来他可以吃七天的药，结果他第三天又跑去另外一家医院看病，请问医生这个时候他是不是还是会给他类似这样子的药？当然会，因为这是病人的权利，你没有办法去制止。还有有没有可能是这个病人啊，吃了医生叫他说一天吃四次，然后他一天吃了八次，或者是不正常的一个服药，好，误食。所以过高的剂量会不会导致一些这个对于病情的一些那个严重的影响，甚至会有副作用等等。那同时这个时候其实也暴露了一个可能的原因，就是这个治疗的医生会询问或者是审视病人过去拿药的情形。不过现在这件事情那个已经有方法来去提醒这个病医生，就是在开药的时候呢，好像那个就是 HIS 系统会提供一个用药的一个提醒。好了，那我们最重要的就是说，我们透过健保署整理出来的资料呢，那我们就想要去看看这个医疗资源浪费的情形是怎么样。当然我们就没办法看到什么，例如说他到底有吃药没吃药，这是我们看不到的。还有就是那个医生这个时候，因为病人来看病，那个医生不给药，可能还医生还要被告。所以现在其实有很多医生，他除了在医术上面要精进，还要再加念什么？还要再加念法律，甚至电脑，因为他要做研究，所以他电脑也要去补习，然后那个让自己好像又要变成一个全才。其实在座各位应该也是嘛，你们不是说只有自己的专业要加强，好像电脑也要很厉害，大数据分析也要会，所以各位就来了，坐在这边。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是要用这个所谓的医药这个同药里用药日数，就是假设医生已经给他十四天的药，结果呢他在第七天又去别家或者是相同的医院不同的医生，然后相同的药里又开了类似的这种药，
然后这就是它定义的一个重叠。好，所以我们来看这种情形到底在什么的业务分区表现，在什么县市的表现，在就是全国这样子事情，还有在年代别之间，是不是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个呈现，让我们可以来去做管理？好，当然还可以看那个到底是哪几家医院。对，我想这应该都是我们关心的，这就是我们今天